2017年，我刚下课，一个女人怯怯地走向我，悄悄地跟我说：“老师，你能帮我吗？”我老公天天喝醉酒就打我，每天把我打得半死，可是我不知道该怎么办。我一听被打家暴，我就火了，我说你为什么不跟他离婚呢？当他听到离婚二字，一脸的惊恐绝望地对我说：“老师，我不能离婚，我不能离婚，我老了，我还有个孩子，我不能离婚。”话没说完跑了。然后我没忍住，冲着他的背影喊：“我说那你就回去跪求你的老公，看在孩子的面上，别让他再打你了。”就是因为一个老字儿，我们女人就觉得我们老了，不值钱了，没人要了，我不能走出这样的生活，因为一旦离开这个男人，我不知道该怎么办，找谁去，没有后路。然后他宁愿割腕自杀，放弃自己的生命，宁愿再回去继续被暴揍。